时间下午的3:35，现在在汉来大饭店，在后面就是楼一，广告。看 check in 还要排队，人非常的多，要等一下。是说您要再安排在37楼，嘿，那您稍等一下，我帮你看一下您的房间。稍等，我笑，不好意思。哦，你慢慢来。这位先生是用赠送券这里寄过来的，是没有含早餐的哦。嗯，谢谢您，生日快乐。这个可以，可以、啊、可以用啊，可以啊，你稍等我一下哦。那这样的用完以后，房间冰箱也都有免费可以做使用的哦。冰箱里面的东西吗？对。哎，那不好意思跟您聊天一下，这是通过住宿鉴定过来的，没有含早餐，在我们明天的时候退房。这里麻烦您帮我签个名。房间的话，马上就好了，您稍等一下。哦。房间的部分跟您说明一下。房间的分在37楼的16号房，是一张大床的房型。哎，谢谢您。好，谢谢。那祝你住宿愉快，然后生日快乐。谢谢，谢谢。这次我是住37楼16号房。走吧，去看看吧，看看房间。从这边就是走到。进来之后呢，要感应房卡。3716，房间在3716。插卡进来呢，先来看厕所。厕所呢是4件式的，干湿分离。洗澡的马桶，免治的马桶，然后再来是洗手台，大理石的洗手台哦。然后再来就是泡澡的，旁边就是
全身镜，这边有一个全身镜，所以这间厕所有两面镜子，一边洗澡可以一边看自己。接下来出厕所啦，衣柜，这是衣柜，可以放的衣服。接下来进来房间哦，就是一只大象，咖啡机，咖啡机，那是雀巢的咖啡机，手冲咖啡胶囊，手冲咖啡胶囊，这是咖啡胶囊。第一个门打开就是保险柜，保险柜的旁边是空的，没有东西，抽屉也是空的，然后这边有叉子、盘子，然后这里是和服，它这边有写和服可以让你换的，这下面这个呢也是空的。然后这边呢有一台秤，这个是秤中的磅秤，然后这台电视就写我的名字啦，下面就是它的 mini bar， 它的咖啡，然后冰块。我们来看一下冰箱的饮料单哦，饮料单，啤酒170，软性饮料120，饼干40块，还是放在下面这个抽屉。冰箱里面的饮料基本上都是要付钱的哦，因为我用200点的会员卡，所以今天可以扣200点，所以里面的东西可以吃免费的哦。床，一大床，它非常贴心的就是电视上面有秀出你的名字，然后迎宾词就是欢迎回来您高雄的家。然后他特别折了一个大象，这个是一大床的房型，当然他也有两小床的房型。贵妃椅，然后你可以办公的地方就是在这边，这边一个卡片，饭店特币为我准备的。亲爱的周先生您好，在这温馨特别的日子，请接受我们诚挚的祝福，献上一份小小心意，希望您会喜欢。生日快乐，汉来饭店全体员工敬贺。就甘心吧，生日的时候来的时候就可以有这个卡片可以收，这个就是汉来式的感动。我们来看看外面，从37楼可以看到外面是什么景色呢？这里可以看到北大武山的日出，媲美阿里山，不用7早8早就起床就可以看到美丽的日出，180度的哦，漂亮吧？这个没有再好小的哦。
媲美。阿里山的日出，这里是高雄市的市景。我的饭店人生开箱汉来大饭店的房间已经结束了，在这里非常感谢，请稍等我一下哥帮我 check in。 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了，下一支影片呢就继续跟着我带着大家去看看夜景吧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请按赞订阅并且分享哦，让更多的人看到我的影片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了，我们下一集饭店人生再见咯，拜拜。